在达芬奇中如何添加音效素材库？如何清理、删除重复的音效素材？在达芬奇内部搜索音效素材的时候有什么技巧？还有如何整理自己最常用的音效素材，让各个项目之间共享？如何获得一个全中文搜索的音效库？今天这个视频我们就聊这5件事情。好，第一件事情，我们先来教大家如何添加达芬奇音响素材库。在达芬奇的左上角这边有一个音响素材库，我们点开，然后在它的右上角3个小点这里选择添加音效素材库，浏览到你音效素材存放的位置，然后点击选择文件夹。好，现在达芬奇就开始添加音响素材库了。如果你的电脑反应足够快的话，它会立刻弹出来这个对话框。如果你的电脑反应不够快的话，那这个对话框有可能弹不出来，但是你也不要动，因为这个扫描的过程还是需要一点时间的。它要把每一个文件名都扫描，然后建立索引，存放到它这个搜索的数据库里面去。所以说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是有4912个片段，然后它会一点点的扫描出了这个进度条，我们这个时候就需要等一下。我现在给大家做一个记录，看一下我这台电脑里面4912个到底需要多长时间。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是在消耗内存呢，还是在消耗 CPU。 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个整个的建立索引的过程，整个的 CPU 也不怎么运动，整个的 GPU 呢倒是跑得比较满，然后磁盘跑得比较高，然后这个内存也没有太大的变化。好，现在4912个片段，它这里面可能还有一些不能识别的素材，我来瞅一瞅能不能看见，肉眼很难发现啊。但是不管怎么说，它已经扫描完了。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在这里搜索了，比如说我们搜工厂，然后所有和工厂相关的这些文件都已经被列出来了，非常非常的丰富。这里面有锯木头的声音啊，还有这个冲床的声音。然后我们搜森林中的所有素材也都出来了，再加一个鸟，森林中的鸟可以直接在这里试听啊。现在我把音箱关了。然后如果说你想加一个素材库比如说有一个比较好的素材库，然后之前也加过这个音效素材，现在你想把之前的清理掉，然后重新去整理添加这个音效素材库，因为这个音效素材库它是不能单独删除的你要做的话就是整体删除，然后再重新添加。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首先我们需要在这个右下角点击这个小房子，然后呢我们要找到这个我们的数据库，然后点详情。那详情这里呢你就可以打开位置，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数据库的存放位置，然后我们点击这个达芬奇的这个项目库，然后这边有一个 SoundLab 这样的一个数据库，我们把这个数据库删掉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时候你再搜的话，比如说我们搜火焰，好，你现在看到它就没有任何的数据了。好，我要把这个撤回来，然后我们再来搜火焰。好，现在就回来了。刚才我就把那个数据库又恢复了一下，因为我只把它放到了那个回收站里面。那么清理这个数据库就是这样的一个方式。那接下来我们讲一下这个在达芬奇里面搜索音效素材到底有什么技巧。达芬奇这个音响素材库，它全部都是根据这个文件名来做的索引。也就是说，如果你的音效素材目录名是中文的，但是这个文件名不是中文的，那它索引进来的没有这个目录名，只有这个文件名，而且它是依据单字搜索的。比如说你现在我们搜火，你会看到燃气，然后点火，然后这里面有火车，然后还有这个火灾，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其他和火相关的这种东西，比如说火山什么之类的。那如果说我们只想找一个火焰燃烧的效果的话呢，你直接搜火是还有很多素材需要自己筛选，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联想一下，比如说我们搜火焰，那这个和火焰相关的就都出来了。我们可以多加一个词，比如说火，然后烧，就是这种烧火的声音也都会出来。然后我们再加一个柴，或者说我们直接在这个达芬奇里面搜燃烧，
那么这个燃烧的效果就都出来了。所以说你在搜索的时候尽量的多做一些联想，因为我用的这个音效库呢，它是比较大，然后里面各种各样的音效，然后它的描述信息也比较多，所以说你在搜索的时候需要搜一些，比如说城市交通启动、闲置、关闭，那这里面有很多的各种各样的这种关键词啊，列车、蒸汽。然后如果想搜风声的话呢，你就搜风，然后搜天气，那这样天气和风相关的这些都出来了。好，这就是达芬奇搜索的一些技巧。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聊一聊如何去整理这个音效素材。比如说我们在这个音响素材库里面搜到的音效素材，只要你拖到这个时间轴上面去的话呢，它都会默认的放到媒体池里面来。比如说我们拖进来，我们按 Alt F 就可以找到这个音效。那这些音效是可以被改名字的，比如说你点一下，然后这边你就可以直接改成风。那么如果你改了名字之后呢，它的这个名字只是在媒体池里面发生了变化，在你的这个本地文件库里面并没有发生变化，也不会影响你下次搜索。我们每个人做片肯定会有一些自己常用的音效，像这种鸟叫、蝉鸣的这种音效啊，可能并不是每个片里面都用得到，但是总有一些转场过渡或者说上升下降和重击的这种音效会在每一个视频里面都有可能用到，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它整理到一个共享的目录里面去，让各个项目之间都能够使用。那我们首先在达芬奇左上角这里找到这个键盘自定义，在这个搜索框这里我们搜共享，然后这里面有一个显示共享媒体夹，我们要给它设一个快捷键 Ctrl Alt Shift 加 S， 这是我设置的快捷键。然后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按一下这个快捷键，然后它就会显示一个共享媒体夹。在共享媒体夹里面呢，可以放置一些你常用的素材，因为这个媒体夹在各个项目之间都是共享的，只要你数据库不换，项目之间都是共享的。比如说你可以新建一个，然后给它改个名字，常用音效，或者叫比如说就是风吧，那这个风你就可以放到这个媒体夹里面来 Alt F 选一下，那这个你就可以直接拖进来，这个媒体夹里面的文件就可以在各个项目之间共享。你可以把自己的那个音效整理一些常用的都放进来，或者整理几个目录都可以。网上下载的音效素材呢，大部分都是这个中文目录名，但是里面的这个文件它都是这个英文的啊，有些都是轨道1、轨道2这样录制的声音。那这个全中文的音效库呢，我是写了一个程序，翻译了一个电影的音效库，一个电影公司的音效库，然后把所有的这些英文翻译成了中文，然后又给它做了一个改名的处理，然后这些全部都是原创的，所以说你是不太可能说在网上能找到第二个和这个一样的音效库的，因为这些代码都是我手敲上去的。那这个音效库整理下来一共是12000多个文件吧。那个网盘下载下来之后呢，它是70个压缩包，这是分卷压缩，所以说你只需要解压第一个文件，然后这70个包它会自动解压。记住了，只需要解压一个，这个是分卷压缩，每一个包大概650兆，这是为了防止一个文件过大而做的这样的一个操作。那很多小伙伴都是不明白为什么有这么多打不开的文件，记住了，只需要解压第一个文件，它别的会自动提取出来。解压完之后呢，你右键属性啊，只要看到这个整个文件数大概是12000多个，那就说明你解压是正确的。那这个音效包的获取，大家可以看这个视频的简介啊，文字简介，因为不同的平台提供方式不一样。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这里是天图影像，我是大熊，我们下期见。